我们会这样做，比如说我们今天要背10块，我用这个10块洗，我就洗这个洗这个。啊，对，要不要切换的？对啊，要不然就好几台分工了。厚度就是好掉，对，代表说有的专门钻孔，专门做学的重新定。对啊，可你材料换来换去，你都要找。我们老师比较好，因为我学生给他用线锯切一切。对啊，就用线锯，你可以拖好几个礼拜啊。哎，导师，那个是模板自己设计的还是？对啊，对啊。那我们下个会一人要再看一次，就可以直接先断掉。先来，我懂了，谢谢。那等一下后面的3块我们直接设定正确的，因为刚刚规版这样子要说它的那个，我们要设定它的厚度，设定它的材质，设定它的我觉得木工是很值钱，不会是高工。我们是专门高工。你们这个一台多少钱？8、9、7、8万。6万。7、8万。它很多砖头。它是软体，对，还有软体。刀具就要1万多了。它有个刀具可以打金属。除非全买的话，对。它有个刀具很特别，可以打金属。啊，1分钟。打金属。金属用撞击式雕刻，很精致。那个它越运左会越好。在丰原的。我好大台啊！机械科。大台，我嘛拢大台的。只是讲即马要摕来加工就是。这工厂在丰原啊，小鞋厂。你看，买到什么款的配备？当然说刀具就有。其实它这一台它是专用的，它这个除了做金属，它可以做镭射。那个镭射这可以买，这是智慧加工。它做在工厂，它是专用的部分。你可以过去丰原来看一下，它手线全部都金属，它做在很精准。